你回去休息吧啊，嗯，好，啊，你别走，哎呦，我发过誓的，我不能越这个黄线，您自己回去吧，好吗？不行，我也发过誓的，我从我大学的时候就喜欢你了，我说了，我一辈子都要做你的女人的，我也发过誓的了。我真的喜欢你啊，你不知道吗？你喝醉了吧？我发过誓的，真的。从我大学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喜欢你，我发誓一定要做你的女人。我喜欢你，你不要离开我。我是朱振华。哎，现在就破例了，走。我喜欢你，你听我说，我跟你说。起床了吗？我把早饭放在门口了，你起来就出来吃吧，我先下去干活了。哦，你吃完了碗就放在这儿就行了，等会儿我来刷。早餐，朱三八今天怎么这么好啊？昨天晚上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不会吧！今天心情挺好，非常。昨天晚上我是不是喝醉了？是你扶我回房间的？是的，是你非得拉着我。Shut up！ 对不起，我以为你是自愿的。朱振华，你这个伪君子，你之前还跑到我门口贴什么三八线，你假装什么呀你？其实你就是一个趁火打劫、道貌岸然、心肠不如的家伙。三八线，好，我今天就用这条三八线，我勒死你，我勒死你！啊！你给我站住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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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刀夫，我要跟你同归于尽！我刀夫是刀夫，对不起。昨天晚上确实喝醉了，你拉着我进你的房间，你跟着，是你跟我说了很多心里话，所以我才知道了，你跟黄亮强结过婚，而且你还一直喜欢他。我知道那个时候你的意识是不由你自己控制的，我不该听那些话，这不是正人君子的行为，我郑重的向你道歉，你别这样好吗？除了心里话还没有别的？没有。那我睡衣怎么回事？我请林一的大姐帮你换的。你放心，你说那些话。我全都烂在肚子里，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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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全都把它忘掉。你发誓你说的都是真的？我发誓。对不起啊，我误会你了。你不生我气了？哦。
谢谢啊，昨天晚上还听我耍酒疯，不好意思啊。那你以后还跟我说心里话吗？不跟你说，跟谁说去啊？谢谢你对我的信任，我一定不辜负你对我的信任。那没事，我先回去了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屋里屋外我都打扫干净了，如果得到你的许可，我马上上去打扫你的房间。今后有任何需要我帮助的或者需要我做的，你只管轻轻的跟我说一下就好了。我活这么大，你是第一个愿意跟我分享心事的人，所以我也愿意跟你分享我的心事。这是什么？我的日记本。我去打扫房间去了，我去打扫上面了啊。其实他人也挺好的。啊，谢谢啊。你老看着我干嘛？没事。你肯定有事儿，说。我的日记你看了吗？哦，还没来得及呢。没关系，你什么时候有空呢，就看一看。有什么疑问随时问我。看个日记有什么疑问啊？就是你有不理解的地方随时问我。另外呢，你有心事我随时都可以倾听的。老朱，你回去休息吧啊。嗯，好啊。你别走。哎呦，我发过誓的，我不能越这个黄线，您自己回去吧好吗？不行啊，我也发过誓的，我从我大学的时候就喜欢你了，我说了，我一辈子都要做你的女人的，我也发过誓的啊，我真的喜欢你啊，你不知道吗？你嘘，你喝醉了吧？我发过誓的，真的。从我大学的时候我就一直喜欢你，我发誓一定要做你的女人。我喜欢你，你不要离开我。我爱你，你不要离开我了，我要走。我是朱振华。现在就破例了，走。我喜欢你，你听我说，我跟你说。